吃海鲜没有你想的那么贵啊！你想再整那么一大锅，花不几个钱，30、50的，啊，这么些海鲜你愿意吃什么？老黄最愿意吃这个短腿八爪鱼，好，爆一个啊！咯噔咯噔的，又鲜又嫩，真好吃啊！如果大家欢想吃的话，我放在下方的购物车了哈。下次你就放心的拍。